汽车底盘其实就跟人的腰骨一样，久了之后肯定会松散不少。就像今天这台丰田，车主说车子开起来就像海上开船一样，各种各样的异响。来我们这里检查以后，才发现是机脚胶损坏了，导致发动机下沉共振。一般机胶损坏大多是10万公里以上才会出现这个问题，只要更换一个新的机胶就能解决这个问题啦。你的爱车有异响情况吗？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会回复。